巴山楚水凄凉地又走晕了老 baby， 一集睡前必刷的荒野建造，看完保证让你美美的睡上一觉。今天我猜你们肯定是左脚搭在右脚上的，如果猜对了你们就吱个声，要是没猜对请拍张照片发在评论区，让我看看有多少人还没躺上床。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今天的主题吧。次日天气还算不错，阿布从城里购买来一台壁炉，为即将到来的寒冬做好准备。安置壁炉的位置他选在门口角落处，把之前固定好的置物架给拆除掉，腾出一块大小合适的位置。不过在正式安装之前，考虑到庇护所全由木头打造，屋内的防火措施还是要做全的。只见他先是劈砍了一截木桩，用于充当抬离地面的支架，随后在上面平铺一张防火铝箔棉，确保木质地板不会被蹦出的火星点燃。同理，上端烟囱连接屋顶的部分也一样要用铝箔棉全方位覆盖。